没有哎，食物是小宝抢到哎。今天的胜利是属于小宝的，好棒哟！好了，我们要看他这样子抓的食物在那边叫了20分钟。抓了一个松鼠啊。在树上追啊，就会追那个松鼠。对，这个我看它跑不掉，那个好像都是很好。正面鸟。你看它在叫什么？叫人家的东西，还是怎么样？它吃。今天不用等到20分钟就开始吃啊。掉了100块。凤头苍鹰的攻鹰绝招，又掉了100块。吃那个什么东西？